大家好，最近的天气啊，忽冷忽热，家里面几个小孩呢就感冒咳嗽了哈，去打了几天的点滴啊，也不见好转。作为父母，真的是特别的着急哈。为此呢，我昨天晚上特意去咨询了村子里面一位70多岁的退休老中医，他告诉我呀，其实在我们农村就有一种植物，虽然它外表不起眼，但是对这方面可以起到很大的帮助作用，被他们呀就流传下来，称之为止咳草。相信很多朋友的家乡呢都有生长这种植物，只是我们对它呀都不了解哈。所以等一下呢，准备去外面寻找一些，顺便带广大的网友们一起来认识并了解一下，说不定认识之后呢，就可以帮助到有需要的朋友。哇，在我们村口的这个马路旁边呢，就发现了有一大片哈，而且这个季节它已经开出了这种粉红色特别漂亮的花朵，也结了很多这种特别有个性的果实哈。像这种植物呢，它是属于多年生草本类植物，同时也是一种特别好的药材，在《本草纲目》里面是有所记载的哈。但是呢，真正了解它妙用的人却不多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赶紧带朋友们近距离认识一下它的植物特性。是的，你没看错，你没搞错，这种植物呢，就是今天要带大家认识的哈。先给朋友们看一下，它的叶片呢是椭圆形状的，然后正面的纹路非常清晰，背面的话就是比较泛白一点，而且它的主卡呢，大家看一下，居然是这种红色的哈。它的花朵呢也是特别的漂亮，是这种粉红色的，然后它里面的花蕾呢也是很有个性哈。最主要的就是呀，它的果实呢，既然是先长果实出来，然后才开花朵的哈，真的是比较另类一点。而且它果实上面呀长满了这种黑色的倒刺，看一下，确实很有个性哈。然后这边也有一个，等到花朵掉落以后呢，它的果实呀就会慢慢长大，然后变成黑色的。听老中医说呢，像这种植物的话，它浑身上下都可以入药，也是一种特别好的药材哈。等一下呢，我就挖一些出来给大家看一下，它的根部是长什么样子的。像这种植物呢，它是爬行类植物哈，然后主根的话就比较难找一点。因为我们这里啊一直下雨，所以这个泥巴特别的湿润，2下就挖了有一大株出来。它上面有很多泥巴，等一下呢找个有水的地方清洗干净以后，给朋友们看得比较仔细。然后这里还有很多啊，把这些泥巴呀填一下，让它们呢继续生长，就留给有需要的人。清洗干净以后，给大家看一下哈。像这个比较粗大的呢，就是它的主根，而且是黑色的哈。然后它细小的根呢，就是这种米白色的。从它的根系啊，就能够看出来，说明它的生命力跟繁殖能力都是特别的强悍哈。然后它长出来的枝条呢，是这种紫色的，一直往上面长呢，就开枝散叶出来，然后开花结果。真没想到农村不起眼的杂草，它的用途呀会如此的强大哈。当然，止咳草这个称呼呢，只是退休的老中医他们流传下来的叫法。不知道咱们在看视频的网友们，你们家乡有没有这种植物，或者大家对它有多少的了解呢？欢迎朋友们在评论区留言分享讨论。大家呢也可以把这条视频呀收藏转发出去，让更多的人来认识到它的妙用哈。但是呢，在这里要提醒广大的朋友们，如果要使用它的话，一定要在专业的人士指导下才可以使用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先到这里了，等一下我还要多采挖一点回去，拜拜。